成語暴風驟雨。解釋：暴驟，急速突然又猛又急的大風雨，比喻聲勢浩大，發展急速而猛烈。來源：老子第23章。故飄風不終朝，驟雨不終日。例句：有雌雄異鳥，原在一處同飛，忽被暴風驟雨驚散。明吳承恩《西遊記》第69回。